大叔，我们搬到了一块竹笋石，都跑我这边来，快跑！快点的！走！你们都没事吧？没事。我帽子呢？帽子呢？哎，王哥，你说大叔怎么就知道那竹笋石是道陷阱啊？嗨，大叔多有经验，他在国家金矿干了10来年，啥没见过？不是，那谁知道陷阱？干嘛要设那个陷阱啊？什么陷阱不陷阱的？要我说，那就是卡在那里的一块大石头。别想那么多了，睡觉，啊，睡吧。你看，这就是你爷爷烫上的那个竹笋石。哎呀，现在想起来后怕。今天你要不是让大伙快点跑，真出大事。多亏你爷爷在这上面做了记号啊！爸，你是怎么把这个葫芦上的竹笋石和飞航道里的竹笋石想一块儿的？上次我们发现平板是陷阱，你还记得吧？记得呀，王翠玲的男人不就在那儿发现的吗？你看，这块平板石就是那个翻板陷阱。哦，爸，你的意思是说，我爷爷把这飞航道里的所有的陷阱都在这葫芦上做记号了？应该是这样。你妈跟我说过，当年你爷爷为了给我洗清罪名，悄悄地钻到这些飞航道里头，去找日本人留下的那800块金砖，先后找了2年多，也就是说，这幅画烫了也2年多。你说这竹笋石是陷阱，平板石也是陷阱，那这飞航道里还能没有别的陷阱吗？反正现在我怎么看这葫芦上的画，都是金牛驼山的地形图。哦，对，爸，有个事儿我没跟你说，我爷爷丢了之后吧，我想进山里去找，可老辈人不让，说这金牛驼山里面有13层飞航道，进去准出不来，我就没敢去。你说咱爸为啥要在这葫芦上烫一个长方形的图案？就是咱爸做的特殊记号。我看你呀，是看到这画里拔不出来了。你看看，这上面还有石头、马蹄啊、竹笋、花儿草啊，难道都是咱爸记的记号？强哥，吃饭了。来了。香云给你来信了，你看。给我来信？对呀，你还认识报社的人呢？不认识啊。那怎么会给你来信啊？什么呀？啊，我写的东西发表了，报社给我寄来的报纸。哎，别放着啊！念，算了，念了。啊！哎，凤清，你来念，我念。哎，你不认字儿，你来，念呀，念。我念。
念，哎，带点感情啊，带点感情。我这个这个，哎，这魏山河。那好吧，鼓掌！那我就念了啊。妈妈论，作者魏山河。等会儿，念给我听没？哑巴哥听不见呢。啊，念那个，这么着，你念我演，哑巴你看我，他们听他的啊。嘿，你这干啥呀？这妈妈论，那不是得妈妈吗？来了啊！哎，妈妈论。哎，等会儿，孙子，过来，快，去！哎，过来啊！站旁边，站好。妈妈论，作者魏山河。媳妇是颗白菜，全凭婆婆遮盖。冷了担心冻着，热了又怕捂坏。秋天播下冬麦，馒头蒸一锅盖，辛劳留在土里，收获场院晾晒。男人是个乖乖，需要女人疼爱。严了恐怕吓着，松了又怕学坏。春天种的青白，红瓤细把切开，汗水泡的日月，果实车船船载。听明白了吗？不是，他念得太快。山河，我怎么觉得这前4句那么耳熟呢？啊，那4句啊，是我有一天听大妈教热闹的，后来我觉得特有意思，才编了后面的12句。没想到你还会写诗，你到我这儿来淘金儿，你真是受委屈了啊！大叔，这不是诗，就顺口溜，是我写着玩的，这不能当饭吃。这顺口溜也不是谁都会写的，我编的没猴子演的好。对，猴子跳的也不错。猴子，你不应该给我发淘金，你应该上那个跳舞那个团。对，就像那个什么那个现在那个歌舞团，对，歌舞团，我们现在有歌舞团，那团长是我同学。真的假的？那我是去了，我也欢迎了。是我同学，走后门当的。我要回家。你再来个。行了，快吃饭吧，快吃饭吧。哎呀，别动，都会。哎呀。不错。啊，大白话顺口溜，这谁都会。你还别不服，有本事你来一段。嘿，我要来一段，你们都得来一个。你先来。好，来一个，来。我来就我来。包子有肉比没肉香，4上烙饼2碗汤，再买上几口老烧酒，3碗一道啥都有。你这也算诗啊？是啊，你说算不算？好，挺好。好，猴哥啊，再来一个。好。听好了啊。等我搜词儿。听出来了吧？平时你就油嘴滑舌，到关键时候你就掉链子。大葱蘸酱，吃得香。放屁咚咚，崩塌炕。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做梦都想抱姑娘。你说的是什么呀？嘿，你说我是吧？我没说你，你别自我上来。你说还没说我？我真没说你就是我。好了，呵，真新鲜，开上赛诗会了。要不然你也来一个？来一个就来一个，这有什么难的？好，我就来一个。
秃尾巴鹌鹑把歌唱，笨山鸡怎么比凤凰？野兔子要是能驾辕，骡子马还有啥用场？哎，你瞧，凤琴说的就是好，好，有水平，真好，有水平，有水平。哎，王哥，来，你来一个，对，来一个。好呀，我的简单。梦里他乡，在水一方，大雁南飞，床前月光。好啊，有水平，这么短？小顺子，你想好了吗？快点！哎，北风吹破衣裳，雪花飘，看冰凉。心里的苦向谁说？我想我的亲娘。你的诗写得真好，我已经把那份报纸给收藏起来了。谢谢。以后你也教教我吧，我也想学写诗。我可不行，那些只是写着玩的，我可教不好你。况且我不会在这山里待一辈子，以后我想出去闯闯。我知道，你不是深山的俊鸟，你是天外的凤凰。不管你走到哪里，我都会紧紧跟随着你的。凤姐，我不是都跟你说过了吗？咱俩不可能在一起。你为什么还要这么执着呢？不是执着，我姐姐已经放弃你了，你现在已经是一个人了，我为什么就不能奢望你会跟我在一起呢？你这话认真的还是真不知道啊？我跟你说过的话还不明白吗？你别说了，只要你不说，我们就有希望，不是吗？你这不是自欺欺人吗？凤姐，你是个好姑娘，我真的不忍心看你这样在我身上浪费时间。山河啊，只要我们有一丝的希望，我都不会放弃的。你是我的初恋，反正这辈子我是忘不了你了。行了，别说了，你要总这样的话，我都在你家待不下去了。好好好，我不说了，我不说了。其实，我之所以现在还不走，是因为我知道你姐还在受罪呢。等有一天，我看到你姐真正的过上好日子了，我才能放心的离开。我姐姐有你，真是太幸福了。老伴儿啊，好久没有听到田宝大哥催训了啊。就是，你说这挺习惯了吧？弄个这儿的听不见了，这心里头吧还空落落的。哎呀，这顾老头子可别生了病了，明天你就去看看啊。哎，好。大夫催了。又找丑子喝酒去了。那会儿就是跟丑喝酒去。整天醉醺醺的，啥时候能干点正事儿？我这次和丑子喝酒就是谈正事。你们俩在一块儿能有啥正事儿？不会是又算计到我爸掌子里沾造火吧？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。你看那个厂子已经很多天不见光了。
以后就是他天着脸来求我这种话了，啊！找你沾造化。早晚有这么一天，不信你就懂得看。你就吹吧你。吹？我跟你说，这次我真不是吹。俺和抽子俺几个人已经商量好了，明天俺就分头去县里面办那个什么，采矿证，还有那个放炮证，然后一起去买炸药。这么说，你们也要钻进金牛驼大山里淘金子？当然啊。那个普通话说的好吗？爹有，娘有，不如自己有啊。那爹不是不让我干这活吗？不让我入伙吗？可以，我就自己拉起人来，干，不但要干，而且要大干一场。听着倒是正事儿，就怕呀3天热乎劲儿一过，你们又开始喝酒打牌了。我说，你能不能别那个门缝里面看人啊？我告诉你啊，这次我一定得好好的跟恁爹交办。你要是真有这志气的话，我就算烧高香了。对，你就烧。院里整天放棺材都瘆得慌。你咋的了？来，慢点，慢点，把鞋给穿上。哎，把鞋给穿上。把这一块。来来来！哎呦我天！行，好了，没事。大弟，来。哎呀，哪儿？这儿。哥，这怎么是空的？哎呀，累死我了！我的妈呀！这么大一个飞航道！哎，猴子，这边，哎呀，快，我帽子呢？走。白耗子是吧？不，那怎么？哪有这么大的白耗子？不是耗子。嘿，我这1.5的眼，怎么看啥都没有呢？你小子是不是又看走眼？不，真没看走眼，这我真没看走眼。
哼，这可真是黄鼠狼子专咬病鸭子啊！每回都让你这猴子看见了，为什么别人都看不见啊？我哪知道这是？我真不知道。猴子，我给你讲一个故事啊。我小时候听老人说过，一个小孩3番5次的骗大人喊“狼来了，狼来了”，哎，结果这个狼真来了，没有人信啊。去，这啥？哎呀，你们爷俩怎么回来了？这凤琴给你们送饭路上没碰到？哎，别提了，妈，我和我爸去给我田宝大爷看病去。你田宝大爷病了？那不会，发烧，那是吐血。这什么病啊，这么严重？不知道，医生说是肺炎嘛，打针吃药，哎呀，这忙活大半天，现在在家躺着呢。你们俩吃完饭还去上工啊？能不去吗？那么多活儿，这么多日子了，我们顺着金矿脉追了100多米，含金量也挺高，死活就是不放草，你说咋回事？行了，你跟你妈说这个干啥？她又听不懂。不喝，你喝吧。我说嘛，这2天我怎么不见凤琴呢？往家运矿砂了呢？你赶紧做点软乎的，完了给那个田宝大哥送过去啊。那我给你们做点饭啊。烙点饼吧。哎，哎呀，帮妈。吃饭啦！姐，嘿，今天弄啥好菜啊？吃饭了。馒头、粉条。哎呦喂，哎呦喂！哎，我爸跟我二哥呢。啊，早上上工的时候，他们出去找个人，一直没过来。可能看我田宝大爷去了。妈，你给我。来。来，哥。哎，大力，你手怎么了？让大师咬了一口。来，我给你擦一下消毒。不用，没事。什么没事儿啊？得了破伤风可就麻烦了。哎，不少，人这是关心你的。这让你什么事儿？疼吧？没事。原来我有个同学脚踩了钉子，就是因为没有及时消毒，得了破伤风，没过几天就死了。所以你可要注意一点。谢谢凤琴。客气啥呀？田大爷，我给您送热汤面。田大爷，哎呀，这人上哪儿去了？哎呀！大力，有好事儿。我能有啥好事？爸是都那么喜欢你，能真能干的，能不是好事？哼，你又逗我是吧？得，你不信我还不说了呢。哎，你别把话说半截啊，这不让我干着急吗？你说。先听啊，先听。过来。去你的，谁信呀？哎，我什么时候骗过你啊？哎，你骗过我事儿还少呢。赶紧，看你现在真是不见兔子不撒鹰啊，不见鬼子不拉弦儿是吧？瞧，哎，我说的话是假的，这手绢可是真的了吧？你再闻闻上面，哎，给你治伤时的酒味呢。为啥会在你那里？你总算问到关键部分了。
凤琴了解你，他让我传话的时候，他就说怕你不相信，所以啊，把手绢交给我。他就说，只要让大力哥看见这片手绢，他就相信是我在约他。你肯把这个手绢给我？后小河边大石头旁，不见不散。哎，话可说到了，爱去不去那是你的事儿，耽误好事可不怪我啊。凤琴啊，猴子跟我说，那个你到这儿来把我约过来，我以为他骗我呢，没想到你还真过来了。哎，凤琴啊，你找我什么事儿啊？凤琴啊，你别哭呀！你这么一哭，别人还以为我把你怎么着了似的。凤琴，你跟我说，谁欺负你了？啊，搁别的啥都没有，就是力气大。凤琴啊，我知道我配不上你，但是啊，我第一眼看见你我就喜欢上你了。我们家就我和我爸2个人，如果你肯嫁给我，进门就可以当家，我愿意给你做牛做马，任你使唤，我都心甘情愿。大力哥，哎呀！死猴子，我饶不了你！凤琴，我知道我配不上你，但自从我看见你的第一眼，我就喜欢上你。只要你愿意嫁给我，进门就让你当家，愿意一辈子给你当牛做马，伺候你，服死。凤琴，他那个。生气了？我跟你开玩笑的，大力，我逗你玩的。哎，大力，
你今天从背影看我，你是不是觉得我特像一女的？我当时弄错了，要是我在这儿再弄上2个桃，嘿，你肯定会喜欢我。我的妈！报告办事后抽叔，杨家班淘金队伍整装完毕，待你检阅。我来跟你讲，这位是俺老家表弟，他有一身结实的肌肉，就算在巷道里被石头砸了，石头碎了他也没事，绝地没问题。挺好玩，很好玩。第二一个，他叫小耗子，你从他鸡贼的眼神里面就能感觉到他有多么的精明。这好啊，好。这个叫小苏晨，他把他家里的棺材本都贡献给咱们队伍了。好。这个叫龚师傅，他很厉害，很厉害。这好家伙能行，比死都长了里头。请把师傅放心，在他死之前我也把他开除了，现在人不好找。我说，这个啊，咱们今天这个吕家班啊，杨家班啊，杨家班的淘金队伍今天是正式成立。以后啊，你们大家一定要任劳任怨，不怕脏，不怕累。啊，这个那大把的金呐，就在前面等着咱们呢。昨天，啊不是，今天啊，今天咱们可以大口的吃肉，大碗的喝酒。明天。咱们就在咱们这个大马士头的大洋驴的带领下，咱们就大干一番。好。好了，大家好了。热闹吗？以后不许拿枪对着人啊！那对小鸟呢？打小鸟行，但是不能打人，记住了吗？知道了。砰砰砰！哎！你们这探到哪找谁呢？啊，大姐，俺们不找谁，是想找点水喝。这外面不到处都是山泉水吗？我这妹妹啊，她身体不好，你看女孩嘛，是吧？她喝不了凉水啊。你还挺讲究是吧？到屋里来喝吧。进屋吧。哎，谢谢，让好人来。谢谢您，大妈。哎呀，给您添麻烦了。不麻烦。谢谢您。听口音，你们俩是南方人吧？啊，是，俺们是安徽的。是到这里来走亲戚？哎呀，这里没有亲戚啊。那来是打工的吧？哎，也不是。那你们两个到我们村子来干啥呀？哎呀，大妈，一看您呀，就是个热心肠啊。哎呀，对这实在人，俺得说实话呀。俺跟你说，俺叫冯贵，
贵贱的贵。这是俺妹妹冯月，想求你给帮个忙，介绍个婆家。啊？你看行吗？啊。你妹子多大了？24。24。还没找婆家。大妈，您是不知道啊，俺这个妹子命苦啊。前几年在俺们老家给她找了个婆家，可那男人呢不学好，吃喝嫖赌抽，是坑蒙拐骗偷。哎呀，真是恶有恶报，罪有应得呀！这不被抓进去判了刑，后来得病死在监狱里了。是这样啊。你看大妈，咱们村里有没有合适的，给再介绍个婆家？你妹子要啥条件呢？嗨，还啥条件啊？这过日子嘛，人呐实在就行，是吧？年岁大点的行。年岁大点不要紧，还知道心疼人呢，是吧？对。妈妈，屋子里的姑姑好不好看呢？那样叫好看呢，一脸的可不像。这好看吗？他有妈妈好看啊！小孩懂什么？去玩去！别在这。看看。叔，你来看。叔，看看。我早就说过吧，只要沿着金矿脉追，早晚能摘他一个大金倭瓜。可惜啊，这鸡窝草小了点哈。你别说哈，还真跟鸡窝似的，大小那么大。倭瓜秧上结的倭瓜有大有小，不可能都是大的。你看小顺子跟把式都学了不少，都出师了啊！我跟你们说呀，我在破嘴山金矿做工的时候啊，就遇到过一件事儿。我2个工友，一个抡大锤，一个扶钳子，这一锤下去，这钳子就拔不出来了，怎么拔也拔不出来。等把这鸡窝槽打开一看呐，这里边的金矿砂呀，是又湿又黏呐，几乎全是金子，直接装箱运到冶炼厂，1斤5块，你们猜炼了多少块？多少？猴子，你说炼了多少块？就这么大个鸡窝槽，多少？87块。哇，87块，80就这么大个？对。哇，那不成金窝了？是啊，还有更玄乎的呢。45年前，我就在这金牛头山里头，我挖到过一个这么大、这么厚的一个金疙瘩，应该叫金锅盖。你们猜炼了多少斤金子？多少？50多斤。哇！哎呀，可惜呀，叫那小日本子运到他们国家去了。哎，咱们要是有这运气，那就好喽。要真是那样啊，我就每人给你们打一个大金镯子。说，你说的当真啊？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。那可是千载难逢的机会呀！行了，大伙都歇一会儿吧。啊，行了。大爷，为什么金子会在鸡窝槽里啊？哎呀，这个我也说不太清楚。没事，你跟我大概讲讲就行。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啊，我听一个叫村树的日本冶金工程师跟我讲过，他说这个地壳变迁以后啊，就开始降温，这个金子的温度高，降温的时间慢，然后他就在这石缝里啊，就到处乱窜，窜来窜去，遇到了石英石的蜂窝，
它就停下来了。所以说呀，这个石英石就是金子的半山矿，没有石英就没有金子，就这么个意思，就形成了鸡窝草。哦，我知道了。